好，另外我们再来关注的是联准会主席鲍尔，刚刚我们有特别提到，很意外的从原本比较偏向鹰派的态度，现在转割了，引爆呢美股债的一个狂涨。不过现在呢，美股我们看到主要指数呢最近表现都很亮眼，但是为什么现在会有联准会多名的官员开始又在放鹰了呢？这当中包括纽约联准银行的总裁威廉斯，他就说了，他说呢，被问到什么时候会调降利率的问题，他说现在还在评估是不是能够回到通膨2%的目标，他说降息言之过早。另外亚特兰大联准银行总裁波斯提克他也提到，如果美国按照这个通膨按照预期下滑，他预计哦，联准会明年会降息2次，其实市场在先前都认为说应该是会降息至少3次，但是他认为只有2次，而且呢，他也说时间点并不是大家所认为最早可能在3月，他说会落在第3季。所以要请教蔡老师，这是在为降息的预期灭火吗？为什么在才刚转割之后，马上又出来放鹰？我想确实很多媒体都有报道，就是说美国联准会的主席鲍威尔他已经说明年有可能会降息了。对。但是其实联准会正式的文件、公开的文件里面，他其实没有讲到什么时候要降息，他只有提到说他们会去注意说，这个利率提高的幅度也算大了，到底会硬着陆还是软着陆，已经在过去这几年来已经有非常多的这个专家在探讨。那就整个这个经济体系来看的话，美国纽约的联准银行、联邦银行出来讲话，其实那是蛮有说服力的。也就是说他现在是出来告诉大家说，不要认为说好像美国联准会一定会马上降息，对，或明年一定会降息嘛。我想这样的呼吁其实是蛮合理的。为什么蛮合理的？所以他上个礼拜没有真正讨论到降息，至少他的正式文件里面，我们没有办法进去会议，但是我们至少看他公布在官网上面公布的正式文件是没有特别去谈到这一块的。那当然鲍威尔在记者会可能有一些说法，可是这样的说法也纯粹就是美国联准会主席自己的说法。那至于会不会真的降息，我觉得不一定，不一定。最主要原因还是来自于，虽然美国在最近公布的这个 CPI 是 3.1%， 但是美国的核心 CPI 还是高达 4%。所以也就是说这个核心 CPI 其实还是蛮高的。我想我们观众朋友看看，如果你的物价平均涨幅涨到 4% 以上，台湾现在是 2% 多，涨到 4% 以上，那你受得了吗？你一定会受不了。那受不了怎么办？你就会开始勒紧裤带，那所以你的消费、你的投资就会慢慢往下掉，那经济就会慢慢往下滑。所以美国联准会一定会看到一些比较大的就业数据，失业开始上升啊，经济成长开始减缓啊，才是他要开始选择降息的时点。好，不过我们说，如果美国的经济这个通膨现在还是有疑虑的话，是不是连亚洲也都会受到影响？我们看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呢，在最近呢有访问这个越南，那么其实呢，他的前脚才刚离开越南呢，越南总理后脚就再度访问日本。那么习近平访问越南的时候，在这一次蔡老师他也特别提到命运共同体，其实现在大家也都是要赶快来拼经济嘛。没有错，我想刚刚其实分析师也有讲过，中国是一个很容易进去但是很难出来的地方，所以你要去跟中国形成命运共同体的时候，你可能很容易进去，但是你要出来的时候，有时候你很难出来。我们刚刚提到整个这个美国联准会它升息的时间可能到达一个顶点，但是它降息什么时候还不确定的时候，只要利率拉再高档，对于许多新兴国家或跟中国友好的这些国家，对他们的外债的一个成本其实就会越来越高。那当他外债成本越来越高，跟中国合作的这些国家，原来中国想要得到的利益就得不到了。那以越南来看的话，那虽然可能越南最近的一个经济没有到那么好，好，那但是中国想要去拉拢越南，如果越南同意的话，那越南跟中国好像就没有什么不一样了。如果越南跟中国没有不一样的话，就会变成怎么样？就会变成说，我为什么我这些外商要从中国辛辛苦苦的把我的工厂搬到越南去？原来你越南要跟中国形成生命共同体，那我何必多此一举？那我就会从这个中国直接搬到印度去就好了，就不需要搬到越南去。不用选择越南吗？是。那当然，越南在最近整体的一个经济成长虽然没有那么好，
可是越南今年它的这个 FDI 一到十一月整体的这个流入的金额是高达288亿，288亿里面有高达70%以上是流到它的加工制造业，这也符合我们一般的想象，就是整个这供应链在移转的时候，越南它毕竟还是在这个加工制造还是有它一定的人力成本的优势。那在房地产业还是有持续的流入，但是流入大概占个10%，跟之前相比已经有这个衰退了，大概有30%之多。所以整体来讲，虽然印尼这个越南的经济看起来表现不是那么好，可是外资对它还是有信心。为什么对它还是有信心？因为它跟中国不一样，因为它跟中国不会是生命共同体。所以我想这个是我们在看。越南跟中国有没有机会继续形成共同体，很重要的切入点。另外一个非常重要，就是说中国它当然会非常希望可以跟越南友好，为什么呢？因为中国是越南最大的这一个这个进口来源国，那美国是越南的最大出口国，但是。美国跟越南之间的关系，越南对美国是存在贸易顺差的，但是越南对中国是存在贸易逆差的，也就是说越南出口到中国的东西比它进口的东西来的少很多，所以形成这样贸易逆差。对中国来讲，它现在如果在面对美国联准会的升息降息的时间还不确定的时候，它有可能会让美国的经济就慢慢往下滑，那中国出口到美国会变得更少，那所以他必须要寻求一个新的国家，一个新的这个出口的地方。那越南当然会是他的选择，因为资金持续的进去，他的就业未来一定会持续的成长，消费会慢慢的起来。可是，一旦这个越南没有办法再跟这个中国持续的往来，越南可能去选择了日本，可能去拜会日本，在这个习近平离开的时候，他就马上跑去跟这个日本的这个首相会面，所以越南甚至也在日本也很明确的说，越南是在现在不景气时候之下，他资金的一个避风港。那中国是现在大家避之唯恐不及的，但是绝对不是避风港。所以如果越南他想要持续发展的话，要跟中国形成生命共同体，大概是非常困难的，所以中国未来出口面对的这个挑战又会再更多。所以对于中国说他们是命运共同体，越南的回应就是相对比较谨慎一些。好，关心俄罗斯媒体报道说呢，俄罗斯总统普京明年会以独立参选人的方式来参加明年的总统大选，要寻求连任。我们要请教蔡老师，如果他真的在连任的话，对接下来这个乌俄战事，还有包括在油价的部分，会产生什么影响？我想如果这个普丁再继续连任的话，其实我想对于整个这个乌俄战争的一个持续，我想这个是可以确定的。那唯一的变数就是说，到底持续下去对整个世界经济的影响跟油价影响会怎么样？我们先来谈油价好了。油价影响，我想油价在这几年整个大家都一窝蜂的去发展所谓的电动车，那在近零的一个这个趋势之下，我想对用油的需求长期来讲会往下掉。那长期来讲会往下掉，大家会觉得说，那油价还是可以透过 OPEC 的组织把它撑在高点。可是不要忘了，把它撑在高点，那有可能它的产量就下降了，它的需求就下滑了。那这个时候对于俄罗斯来讲，它的收入也会跟着下滑，所以它要在让它继续去打这个战争的一个子弹也就会减少。那第二个就是说，大家会比较关心的说，未来美国总统，刚刚分析师也有介绍到，就是说到底是会有哪一党的候选人出现，到底拜登可不可以继续连任？那我想现在有美国有另外一个声音，就是说我们美国自己本身都出现这样的一个债务危机，那你还有闲钱可以去资助这个俄罗斯跟乌克兰之间的帮助乌克兰吗？这个是大家一个问号。但是我想大家也不需要那么悲观，为什么？虽然美国有可能遇到债务的危机，欧元区的经济看起来不好，但是中国的一个经济更不好。那中国过去其实大家来看是跟俄罗斯相对是比较友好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中国去支援俄罗斯的子弹也会下滑。所以我想整体来讲，乌俄战争可能会持续，但是不见得它的冲突会再继续的升温。